好，接下来要来看的几率统计有一个不算几率统计，但是它在几率统计常用到的，因为你要计算某些可能性的时候，它需要常用到的。那这个东西叫排列组合。那排列就是把东西排成一排。那这时候有几种可能的组合。那什么叫做把东西排成一排呢？比如说有 n 个球，n 个球。上面都标数字一到 n，OK，那你现在把这 n 个球放在箱子里面，你把它随便抽出来，那抽出来第一个就排在第一个，第二个就排在第二个，那你抽出 r 个的时候，这 r 个有多少可能的组合那它的公式就是 n 阶除以 n 减 r 阶。啊，总共有这么多种组合，为什么？因为你，来，我们来稍微看一下，要怎么讲？来，我稍微看一下，用粉笔啊。好，这里呢，我们有 n 个球，但是呢，我第一次拿出来放在这里，它有几种可能？n 种可能嘛，因为我可能拿到一，可能拿到二，可能拿到 n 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总共这里有 n 种可能，对吧？那第二个嘞？第二个，因为第一个已经拿走了啊。所以就只能是 n 减一啦，因为好，那这当然是 n 减二啦。那到这里嘞，n 减 r 就错了。为什么？因为这里是 n 减零对不对？这里 n 就是 n 减零嘛，n 减零这边是 n 减 r 加一才对。OK，所以当你看它有几种可能的时候，它其实是 n 乘以。n 减一再乘以，一直乘到 n 减 r 加一。通常我们必须要括号啊。那这个是多少？这个就是排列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就等于 n 阶除以 r 阶，除以多少？n 减 r 阶。为什么要除掉这个啊？因为这后面没了嘛，后面没了，你必须要把原本应该要写的那一段除掉，对不对？所以就 n 减 r，n 阶除以 n 减 r 阶，这样可以理解排列吗？好，那这是排列的有多少种可能的公式，对不对？啊，那你可以用很那种怎么讲，直觉的想法去算这个东西。那组合呢？组合就不一样了。组合是说，我现在抽出来的这些呢，它如果一样，就是这要怎么讲？就是说，我不算它的顺序，我不去看它的顺序。那当我不看顺序的时候，它的可能性有几种？那到底几种呢？很多种。那它的。因为我不看顺序，你看这抽出来的这个 n 减，就是抽出来的这个 r 个，这个 r 个里面怎么讲？这 r 个里面呢，它每一种都有 r 阶可能的排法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因为你可以随意调换嘛，所以每一个都有 r 阶可能的排法，所以最后你在这里必须要再除一个 r 阶，这才会变成组合。否则的话是它是排列，那排列跟组合差在这个 r 阶，因为调换视为一样，那有多少种视为一样的方法？有 r 阶种视为一样的方法，OK，所以
组合的公式变成 n 阶除以 r 阶乘以 n 减 r 阶。OK， OK 吗？嗯，举个例子是不是？啊 ，H 哦 ，H 是什么啊？OK， 好，好，不管。那如果今天呢，上面的排列和组合是比较常见的，但是有时候我们会有一些东西是不可区分的，比如说红球有五个，绿球有三个，蓝球有四个。像这种情况的时候呢，它的不可区分排列就会是这个公式 ：n 阶除以 n 万阶除以 n 兔阶。一直除以 nk 阶，因为那几个是被视为一样的，所以当它排列的时候，不管哪一个红球放在第一个，我们都认为它是一种，不会认为它是有五个红球就认为是五种，不会，因为除非你球上面有编号，不然我们把它视为同样，这时候就变成这个不可区分排列的方式，好，那这是几率里面有一个常用的，但是它其实不算几率统计，它只是常用的一个你必须要理解的公式。好，那我们再教回去给各位一下。